大家好，我是网龙网络公司数字宗教部的小云同学。捷克女歌手梵语版《黄财神心咒》，一首智慧与财富的赞歌。黄财神为北方司财众部之首领，掌无尽宝库，修此法者可消灭六道穷苦，增长福德、寿命、智慧以及一切物质与精神上的受用，心灵上得到满足。捷克女歌手蒂娜丁用清澈而美妙的声音演绎黄财神心咒，给人带来精神上的财富与心灵上的慰藉，让我们一同欣赏。